那您最不推荐去哪儿呢？最坑的地方？最坑的地方就是坐江边的船呗。坐江边的江边的船走就看，你上这儿坐船那有啥看的呀？有点冷啊，听起来。哎，江边对面就是朝鲜。朝鲜哈。哦，那我们就，那师傅我们就投个硬币。我们投硬币，然后决定我们到底是去哪儿啊？啊，好嘞，来吧，陆总。我来呀。来吧，来吧，怎么一个？谁呢？不传啦！不传啦！这是一个外交节目。其实这音乐一放还挺催眠的，阳光一照，睡会儿。等于中国小还好是这种船，如果是那种露天那种站那儿看，那真的是那真是最难吹风了，对，真不推荐的，真是。哎，咱上船也上晚了，就没有好位置了。对，应该是坐那边。你上来的时候那边有位置吗？没有，没有了，没有，全都坐了。然后人往这一坐，看有点脑袋。以志愿军的名义参战，为了让苏军咱们船上出租望远镜，看看啊。哎，这大的是出租的，这一个10块钱，没有任何押金啊。这小的呢是这是咱们等会儿姐，爱的望远镜，姐，小的是不用调的，租个大的，卖的卖个30啊。租个大的，你又消费了，有钱。你那10块钱长眼睛上了啊！望远镜，给我俩也瞅一眼呢。瞅着啥了吗？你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哦，那边哦，我看着了，好用，好用。我来瞅一瞅。哎，这能看见吗？能看见，但是有点晕。哦，我说呢，怎么看一团白？嗨，看到我脑袋，帽子挡上。其实也没啥，你是，说您好，安妮优哈森哟。 10块钱看够啊，看个够。是有点对吧？你花480，啥也没看到。490了，500了，500打车10块，60一个人。那我们仨上吗？你们在下面等着吧。我们15个人，不能这么干呀！我抽15们快吃血还不行啊，15个人。我们自己带机器啊，我们自己拍不行吗？那我们压缩一点，好吧？我们上5个人。 480，多心疼这钱给的，真好意思。花了500整。不要跟他一起睡吧。完了哟，磨牙，打过你完了你。你为什么这么高兴？你为什么？他笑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们怎么办？让他去甲板上，让他去甲板上，把你绑在船头，坐那个船前面，你就，那你搁哪？对，我得给你带着。